班机大 delay 迟到了两个多小时，日本可爱歌姬大冢爱今天下午飞抵松山机场，一出境竟然没有尖叫声，因为现场只零星来了五名歌迷。四度访台的大冢爱对比去年来台的照片，脸蛋明显消瘦不少，笑容满面的她让粉丝直呼卡哇伊。谢谢。刚刚拍好了吗？大冢爱明晚将在台北举行自弹自唱演唱会，据悉门票已全部售罄。出道以来以樱桃、心向仪等代表歌曲成名的他，甜美的嗓音广受歌迷喜爱。这次来到台湾虽然没有受访，不过大冢爱表示真的很谢谢台湾的粉丝们。而非常喜欢台湾小吃的他，今晚也预计将品尝小笼包、萝卜糕以及东坡肉等美食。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